前，退圈已久的何家劲罕见发文纪念包青天开播30周年。90年代初，包青天火遍全国，多少少年蹲在电视机前看完，才匆匆跑去上学。不知不觉，30年过去了，曾经红极一时的主演们，如今都已60、70岁，他们都怎么样了呢？八贤王龙龙包青天的配角多不胜数，但龙龙饰演的八贤王给大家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由里到外都透着一股贤德睿智的气质。当时他已42岁。其实龙龙还在包青天的虞美人单元里饰演明和姥姥，造型截然不同，甚至有几分雷人。日前李立群发了一条聚会视频，宴会上就出现了龙龙的身影。已经72岁的他，一头飘逸长发已经全白了，脸上的肌肤也松弛了，变成了国字脸，但精神十分饱满，对着镜头比剪刀手。龙龙主要活跃于70比90年代，2011年演完包青天原班人马翻拍的包青天之开封奇案后就彻底退圈了，从此外界就很少听到他的消息。陈世美、杨怀明，长相俊朗的杨怀明曾是有名的歌仔戏小生，进入影视圈后发展挺顺的，演了70多部电视剧，包青天就是其中之一。他饰演的正是闻名千古的渣男陈世美。杨怀明戏里是渣男，戏外却是个痴情种，70岁了仍未婚未育，因为他仍惦念着一个人。年轻时杨怀明曾跟一位女星交往9年，两人打算结婚时遭到双方父母反对，加上相处出了问题，无奈分手。几年后女方嫁到了国外，结婚生子，丧夫改嫁，不再给杨怀明任何机会。而杨怀明虽然知道两人已不可能复合，但依然放不下对方，一直单身。杨怀明很有爱心，9年前跟友人出资在郊区买地建了一个养狗场，收留了很多流浪狗，还请人负责照顾他们，多年下来花了他4000万台币。那段时间杨怀明的喉结和甲状腺还先后长了肿瘤，肿瘤越长越大，影响到说话，他才做手术。如今杨怀明已经息影多年，但状态保持得非常好，脸上没赘肉，脸色红润，精神饱满，看起来不像70岁老人。虽然未婚未育，但杨怀明过得挺开心的，脸上时常挂着笑容。公孙策范鸿轩从1974年出道至今，演了40多年戏的范鸿轩至今唯一让人记得住的角色就是包青天的公孙策，因为真的太经典了，自带一种儒雅睿智气质。公孙策这个角色足够范鸿轩吃一辈子，刚播的两部翻拍包青天 IP 的网大里就有他，不过他演的已不是公孙策了，而是八贤王。这是2019年拍的戏，当时他状态还不错，有点发福。一年多前75岁的范鸿轩罕见露面，透露自己5年前尾椎长了骨刺，花了半年疗养，结果胖了8公斤，加上经常点外卖少外出，一直瘦不下来。他的肚腩确实比较突出，不过因为年龄大了，脸上皱纹横生，看起来有点瘦弱。范鸿轩已经息影多年，一直未婚未育，他曾透露不结婚是因为前女友。展昭、何家劲在没演包青天之前，何家劲在香港影视圈就名气很高了，跟亚视合约到期后他受邀到台湾拍戏，几年后终于靠风度翩翩、武艺高强的展昭一脚火遍大江南北，人气高、长相帅的何家劲后来在影视圈还是很受欢迎的。不过当时拍戏很辛苦，特别是动作演员，包青天一年里就拍了236集，演员随时有晕倒可能，这部戏让何家劲受了很多伤。2011年，何家劲开始跟朋友在内地办食品加工厂，一开始就投入了3000万港币，工厂发展不错，加上当时片酬不高，何家劲2013年就吸引了，十几年下来工厂越办越好，已经有200多名员工。他终于完成了演员到企业家的华丽转身，已经63岁的何家劲保养得非常好，脸上没什么皱纹，帅气依旧。何家劲跟高金素梅曾有过一段刻骨铭心的爱情，分手后他的感情状态一直很神秘。不久前何家劲才在回复网友时透露自己的女儿其实很大了，如今何家劲已定居惠州，偶尔才回香港见见亲朋好友，生活十分惬意。包拯、金超群跟范鸿轩一样，包拯是金超群唯一能让人记住的角色，也是最经典的，无人能超越。靠包青天一夜爆红时他已42岁，戏里的金超群脸黑得像炭，表情严肃，现实中他其实是个白白嫩嫩的胖子，十分亲和。演包青天时金超群已经结婚，妻子正是这部剧里饰演庞贵妃的陈琦，金超群大陈琦整整23岁，两人的结合经历过不少考验。事业上金超群从此对包青天有了难以割舍的情结，此后演的几乎都是包青天，至今已累计演了700多集包青天相关电视剧。为了拍戏方便，1998年金超群就干脆斥资几千万在青岛建一座影视城，专门用于拍摄包青天相关影视剧，后来该影视城转变成景区，至今仍在运营。金超群有个拍1000集包青天的梦想，
但后面的作品热度都很一般，他就渐渐息影了。2017年，金超群一度晕倒，被确诊为脑部肿瘤。虽然手术很成功，但他的身体状态已大不如前。已经息影的他很少公开露面。2020年底，郑少峰导演病逝，他才拄着拐杖在妻子的搀扶下现身送别。综上所述，30年后包青天的主演们都老了，何家劲跟杨怀明保养得非常好，他们都息影了。有三位患过重病，有两位仍未婚未育，挺令人唏嘘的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